如果生命可以重来，你愿意用后半生所有的功名利禄、满朝称赞，去换回当年被你亲手推开的那个身影吗？75岁的陆游早已是南宋官场上无人不知的传奇。他写过铁马冰河入梦来的豪迈，世人赞他、敬他、仰望他。可没人知道，为什么这位名满天下的老诗人，在每一个暮春时节都要不远千里，一次又一次地回到这座江南的古园，像是为了赎罪，又像是为了去见一个再也见不到的人。欢迎来到长夜客栈，今晚让我们借宿沈园，去拨开这场困了陆游整整60年，至死都无法原谅自己的陈年旧梦。时光倒回60年前，那时的陆游与唐婉是人间最不该被辜负的璧人。一个是顶级门阀的青年才俊，一个是灵秀动人的名门才女。后世常用赌书消得泼茶香来形容他们的岁月。在沈园的青砖黛瓦下，他们并肩煮茶，红袖添香。年轻的陆游以为这份美好会是一生一世，直到家族的权威如泰山压顶般砸了下来。成婚数载，唐婉始终没有生育。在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的年代，这就是原罪。南宋森严的宗法铁律面前，再美好的风花雪月也敌不过冰冷的现实。陆母对这段婚姻百般挑剔，在长辈眼中，两人终日沉浸于诗词唱和与儿女情长，非但称不上浪漫，更是消磨家族继承人师徒锐气的玩物丧志。你或许会问，那相爱的人该怎么办？传说陆游也曾试过妥协，悄悄在外安置唐婉，偷偷相见，可只终究包不住火。当家族的压力滚滚而来，在忤逆便是大不孝的年代，这份卑微的挣扎瞬间被无情碾碎。唐婉没有错，陆游也不是全然薄情，可整个宗族与整套礼教就像一张密不透风的网，将他们逼入绝境。在彻底决裂的勇气与孝道枷锁之间，年轻的陆游终究退缩了。那纸休书是命运交到他手上一把利刃，他亲手葬送了此生最纯粹的爱情，也将那个灵秀的女子推入无边的苦难之中。离别以后，各自成家。陆游娶了王氏，唐婉嫁了赵世成。所有人都说，时间会把一切都磨平，这叫各安天命。直到7年后的一个春天，陆游路过沈园，他本来只是想进去躲一躲春雨，散散心，怎么也没想到命运会在这里为他安排一场猝不及防的重逢。他遇见了唐婉。隔着喧闹的人群，四目相对的那一瞬间，周围的游人，满园的春色，
好像全都退得干干净净，没有久别重逢的喜悦。这是把结了痂的伤口又一次血淋淋地撕开。千百年来，我们总是把目光聚焦在陆游和唐婉的虐恋上，却常常忽略了站在一旁体面的第三个人赵世成。当时的唐婉是被夫家休弃的女子，在礼教森严的年代，身为宗室贵族的赵世成却不顾闲言碎语，明媒正娶，把她迎进家门做正房妻子。他倾慕唐婉的才华，也知晓他与陆游的过往，他给了唐婉可以躲开世间指指点点的安身之处。甚至在沈园偶遇唐婉方寸大乱时，赵世成没有恼怒，没有阻拦，反而默许他派遣侍女给陆游送去酒食。这份毫无保留的温柔与宽厚，在那个时代何其难得。只是纵有庇护，他依旧走不进唐婉那颗早已碎掉的心。一杯酒，千言万语，那是岁月给彼此最后的尊严，也是一场无声的诀别。唐婉转身走了，留下陆游一个人。积压了7年的愧疚在这一刻全涌上来了，他一句话也说不出来，颤抖着拿起笔，在沈园的白墙上写下了那一首伤彻千古的《钗头凤》。红酥手，黄藤酒，满城春色宫墙柳。东风恶，欢情薄。一怀愁绪，几年离索。错错错，字字皆写，句句皆回。相传几日之后，唐婉重游沈园，读到墙上墨迹，他读懂旧人的悲苦，也看懂自己逃不开的宿命。他泪如雨下，或下了同样绝望的《钗头凤》。世情薄，人情恶，雨送黄昏花易落。难难难！那是他对命运最后的控诉，也是他一生温柔底下藏着的最深绝望。数月之后，唐婉郁郁而终，永远留在了那个残酷的春天。而后世传闻，赵世成自唐婉离世之后，终身未再续曲。他用一生的孤独，成全了这段伤痛的过往。唐婉死了，可陆游的故事才刚刚开始最漫长也最残酷的后半场。在此后的整整60年里，陆游活成了世俗眼里最成功的人。他入仕为官，心怀家国，名满天下，甚至儿孙满堂。他拥有了世人渴望的一切功名利禄。但这世上最残酷的惩罚，不是得不到，而是用一生的成功去赎一个永远还不完的罪。每当深夜梦回，万籁俱寂之时，他永远是那个被困在沈园雨夜里交不出答案的怯懦少年。时间并没有治愈他，时间只是把他的愧疚酿成了一坛穿肠毒酒。40岁他路过沈园，对着旧迹久久伫立。50岁重来，老泪纵横。
60、75、81、84岁，年岁越长，他仍一次次踏入这座园子。他把自己的功名利禄铺成一条通往成功的路，却在路的尽头惊觉，任凭他写遍千山万水，那个曾在水边临风照影的惊鸿身影再也没有回来过。正史之中并没有留下唐婉完整的生平，唯有沈园斑驳墙壁上那经风雨剥落却洗涤不去的墨痕，记住了这个灵秀女子。人世间最痛的遗憾，从来不是生离死别，也不是负心背叛，而是无人有错却满盘皆输，无人负心却错过一生。好了，故事讲完了。人生本就充满缺憾，相逢已是上上签，错过亦是人间常态。把陆游60年的愧疚放下，把唐婉半生的眼泪放下，也把你心底那些错过的遗憾、身不由己的无奈，通通留在这座南宋的古园里。祝你一夜好眠，我们下个长夜再见。